佐切从梦中惊醒，发现自己正躺在岛上的一处洞穴里，他中了蝴蝶磷粉，陷入昏迷。放心不下犯人的他强撑出去，一看到是愣住了，外面居然在一片祥和的过家家。之前不是还说时间紧迫吗？画面丸以有自己的考量为由搪塞了过去，他收集了周围能吃的东西，做成了饥渴丸饱腹。见佐切醒了，先太提他们边吃边梳理一下情况。画面丸在收集食材的同时，顺便探查了一下小岛，周围没有发现和新药类似的东西。刚问他，就算真的有，他能分辨得出来吗？回想起长生不死的村长，画面丸淡定地说了话，表示在任务之前都没听说过仙药。他观察了岛上的植物，大多都是本土常见的类型，有些花和化成花的武士非常相似。派上的武士究竟到哪儿去了？这么一想，简直细思极恐。刚吃了一半的饭，差点没吐出来。仙太认为他们不该拘泥图画里的东西。幕府说的飞石香果和极乐净土本是不同文化圈的东西，岛上四处分布的石像也分属佛道两教，那到底是谁制作的？那人又是否在岛上？佐切不认为有人能住在这里，这里的怪物和虫子都太过危险，生态习性也全都成谜。肌肉骨骼与常人无异，但却没有内脏与生殖器官，外表看上去也非常奇怪，像是在人体构造的基础上添加别的生物。怪物带在身上的东西也很粗糙，虽说与宗教有关，但细节却很随意，像是作画里的神明。于自然产物而言，过于超脱自然；于神秘事物而言，人工的痕迹过于明显，就像是被丢进了恶趣味产物的大杂烩里，看不到真相，没有解开谜题的线索。就在大家沉默之时，画面丸忽然哈哈一笑，没有内脏也能存活的生物本身，说不定就是长生不死的线索，那说明岛上一定存在仙药。于是众人先决定调查一下岛上的生态和怪物的生存环境。来岛上还不到一天，却已经遇到了这么多怪异的事情。傍晚，袁四找到佐切，让他坐船回去，监督画面丸由他来接替。在作为武士之前，佐切首先是山田家的女儿，女人应当有和下一任家族结婚的任务，而现在佐切一定会死在这里。佐切当然不乐意，他是武士，而完成任务就是武士的使命。袁四反问佐切，现在的他有展示画面丸的力量吗？而且他的刀只是随便捡来凑合的东西吧？刀是武士的心，他已经失去了山田家的心。佐切的剑术非常优秀，但那是刀的测试，处刑用的技术，而在这里需要的是战斗的技术。优秀的剑术不等于优秀的战斗能力，在这座岛上，他的能力明显不足，这已经是女人的极限了。仙太走过来问，真的有那么容易回去吗？派驻的岛上的武士基本上无人回归，还不知道是否能轻易离开这里。而此时，正有一队人正在乘船逃离小岛。见点花窗花的精疲力尽，如海提醒他观察一下海流，不然光靠蛮力只会事倍功半。而且他不明白点座这么做有什么意义，没找到仙药，就算回去了也只有死路一条。点座爽朗地表示，他会和上头的人交涉，绝对会让入海平安的回去。在所有犯人中，只有他才最应该活下去。很快，点座看到了海上停泊的幕府大船，然而凑近了才发现，船上破败不堪，早就成了一座幽灵船了，而船上还有诡异的黑影在晃动。点座立刻警惕地拔出刀，等入海提醒他时已经晚了。海中突然伸出一只恶心的触手，将小船砸碎，两个人只能被迫跳上大船。入海气得大骂点座蠢货。大部分动物对发光的东西和敌意都很敏感，如果他们立刻将船掉头，说不定还能够逃走。点座一脸我是肌肉笨蛋，所以听不懂的理直气壮，结果回头一看，海中涌出了无数只让人散之狂怒的恶心触手。点座也只能在这入海边砍边逃。入海是生活在大山中的山之民，因为好心给迷路的武士引路而引狼入室，导致他们整个部落被屠杀殆尽。入海被带走，准备等他供出其他山民的位置后再杀了他。临死前，点座在这幕府的文件找到他，正直的点座无法接受处刑清白的少年，所以想尽办法让入海活下去。但入海自己也不知道，他究竟是为了要延续山之民的血脉活下去，还是应该为了向族人赎罪去死。而就在这时，点座发现了船上早已化成花的七圣，一只触手从海中飞来，将七圣拦腰劈断，无数的触手将他们团团包围。看着倒在地上的七圣，入海想起了自己的爷爷，双腿依然跪倒在地，他已经不想再逃了。这就是天罚，怪他害死了爷爷和族人。山之民为山而活，为了族人而活，他却一个人苟活了下来。点座完全搞不明白入海在说什么，只是固执的一次次劈砍袭向入海的触手。他听不懂，所以入海得活下去，好好和他解释清楚。抛开爷爷和孙子，他自己真的想死吗？入海流下一行眼泪，他当然是想活着的呀，活着回到山里去。于是点座扔给他一把刀，那他们无论如何都要活着回去。最终浑身是伤的筋疲力尽的两人突破重围，跳上小船又回到了岛上。附近所有的海流都是会向小岛的，要是找不到通往外面的海流，就算找到了仙药，他们也回不去。还有海中的怪物和触礁的船只，怎么看都透露着一股诡异。点座脱下衣服，准备先清理一下血迹再做打算，这没想到入海脱下衣服后，点座才发现人家压根不是少年，
年，而是货真价实的少女。如海大大方方地展示自己的身体，倒是把点座吓得不轻。吴建良他赶紧转过去，谁不喜欢纯情狗狗呢？如海当场招婿，让点座出去之后嫁到山里来。点座赶紧转移话题，表示自己笨蛋，理解一下。他们准备绕小岛外围，看有没有向外的海流，至少确定逃生路线，最好能知道一起离开的同伴。另一边的岛内，袁四让左切天亮之后就乘船离开。贤太对袁四的话赞成一半，岛上非常危险，能离开自然是最好的。但是他们也希望左切能控制画眉丸。他在海上第一次见到画眉丸，对方和现在完全不同，或许是2个人才能一起回去。画眉丸对左切总归还是不一样的，左切留下来可以说是对画眉丸上了一道保险。今晚左切守夜，和同样不打算睡的画眉丸聊起了天。画眉丸不自在地问左切身体好点没有，都怪他之前让左切受伤，毒才会发作。突如其来的关心让左切整懵了，这才知道原来画眉丸之前说的有自己的考量是在照顾他。画眉丸表示多亏了左切让他冷静下来，下定决心，如果11村的忍者上岛，只需要去迎接他们就好。他决心和妻子一起生活下去，不只要活过这个任务，还要活很久，所以他今后绝不会再逃避阻碍。左切夸赞画眉丸很强大，但画眉丸却说左切要比他更强大才对。他的直觉很厉害，虽然说不出具体是什么，但是当时的牢里的左切真的非常强大。村里的人也经常说，不亲身经历就不知道自己有多强，自己本身的事物有时自己也很难理解。画眉丸一句话点醒了左切。第2天要面对将他送走的袁四，左切坚定地表示了拒绝。大家都知道她是女人，就应该待在安全的地方，为山田家繁育子嗣。一个女人挥刀做什么？再加上父亲偶尔投来泄气的目光，不能让女人继承山田家的剑，不需要勉强自己，作为女人活下去就好。身为斩首之子的女儿被外面的人蔑视，作为山田家的武士活下去便被亲人疏远。如果她现在回去，只会被这种想法折磨一辈子。袁四无法与她共情，女人有女人的职责，这不是理所当然的吗？而就是这种的偏见和眼神让左切最无法接受。他希望袁四能将她当做一介武士看待。他知道自己的软弱和不成熟，但他也想要选择自己走的路。这与男人女人都没有关系，应该是谁都拥有的作为人理所当然的感情。而左切真诚的恳求换来的只有袁四的嘲讽。这座小岛就是战场，女人和小孩就不应该出现。他拔刀向左切劈去，但下一秒左切和刀却一起消失了，刀被抢走了。袁四怒不可遏，左切突然惊骇地盯着他身后，大巨人鹿太郎对着袁四一拳挥下，直接贯穿了他的腹部。